说你妈呢？你在那儿啊？我操你妈！滚你妈了个逼里面去！你妈了个傻逼！死你全家！你别的，滚！喜欢你的一只母调啊！你想吃我的鸡脖吗？我把小鸡儿给剁了！滚！别再花了！我今天刚好我好好的直播，我聊聊心里话。今天一上午没人花了，你来了，你给我装。我是在给你们掏心掏肺的说这个，动之以情的话，就不要给我搞这些东西啊！快点！那画的那都不是好东西，你要是画的是好东西，我会说你吗？不行，你的腿上毛多吗？我腿上不长毛。那不行，我喜欢毛多的男生。感谢浪子刘董的批评。